来了，宝子们！上一季的生存跑团类恐怖游戏无家可归，一命疏通。好，我们直接开始。这游戏讲就是主角是一名纽约地铁一级保安，负责检查地铁的安全事故问题。可不巧的是，今天晚上突然遇到一个号称食人魔的恐怖怪物，在地铁下面捣乱，影响咱们的工作，甚至还吃掉了咱们的同事。那作为正义感满满的买姐，那必须要跟他会会了。OK， 这个是咱们的身份证，旁边还有一个地铁警卫的注意事项。然后把电视机打开，我们要检查摄像头。哦，下面又断电了。没办法，我们得去检查维修一下。宝子们跟着埋的树洞不发来哟。不得不说，这纽约城市夜景还挺漂亮的啊，果然是大都市，就是不一样。什么时候我也来这里享受一下人间繁华？好，我们跟着这个箭头往下面走，这里就能来到主角平时工作的地方。一般地铁关都比较晚啊，可能还有闲杂人等在逗留。好，都继续往前出发。它这个地铁呢，下面路线非常绕啊。方向感不好的人还真有可能做不了这一行。然后这个机器还刷不了卡，我们得来前面。这里有个锁住大门，得触发它这个文字，是的才会有反应，需要找一把钥匙。这里的话我们就可以正常刷卡了，挤进去。另外启放高能，大家注意。哎呀妈，好像是有人拿着刀在挥砍什么东西啊，在杀人吧。我不敢想下去了，我先来这里。旁边有动静的话，先不管它啊。来这里拿一把那个大门的钥匙。OK， 然后我们再原路返回去。宝子们不用着急哦。这里的高能并不是很多，它主要是靠一些氛围和音效吓唬你，让你误以为旁边有很多鬼魂啥的。哎呀，赶上了，差一点，挤埋太没。好的，我们使用钥匙。前面这里断电了，出故障了，我们给它重新开启一下。正当我回去的时候，哦吼，前面有不知名的动静，是哪个小黑子？那我一来，他窜得无影无踪。这边我们拿个纸条，上面写着：“你可曾听说过饥饿之人的哀嚎？”这一看就是流浪汉留下来的啊。纽约这边地铁还是有很多流浪汉在这里蜗居的。没关系，一场虚惊。我们把这个灯给它扭一下。这里还打了铺盖卷啊，谁住的这么舒坦？这上面写着：“没有家庭，没有亲人，一事无成。”哦，好可怜啊！流浪汉也是蛮同情的啊。然后我们往这边拐，前面这里闪灯了，不知道是哪个笨蛋在按警报啊！傻背吧他。这时候有个人影晃过，别害怕。有突脸的话我都会提醒的。然后主角猜想是流浪汉在附近，所以并没有去往坏的地方想。不过也正常，食人魔这种玩意儿怎么可能在现实生活中出现呢？打破封建迷信，从埋子做起。好，我们再次返回这个外面啊！哇，这月亮可真亮啊，表达了作者的思乡之情。好，我们进来，再次检查摄像头，就会看到一个长得很高大的小黑人站在这里一动不动啊！天哪，他是僵尸吗？前方高能！哇，长得还是蛮可怕的啊！不过没关系，埋着比他更可怕。人鬼专家 ，It's me。无恐惧之人。然后我们还是在辗转反侧返回那个地铁啊，不过不走老路线了，从这个街头这个铁网进去，去会会那个黑山老妖。保证不用着急哦，后面的高能还是挺多的啊，也有追逐战，也有突脸，不过我都会保护好你们的。然后我们沿这个梯子从这个洞井下去，这梯子还挺高啊。好嘞，安全落地，继续跟着买姐的步伐来。这个地铁的墙壁涂了很多涂鸦啊，花里胡哨的，大家发现没有？太炫酷了。然后从这个门进来，前面这个箱子藏了一颗人头，大家做好心理准备。哎呀，太生理不适了。然后这边的话，把那个灯扭一下。哇塞，有人在做了一些手术啊，很血腥。给秃鹫的特制果汁订单，人脑和人眼。
秃鹫指就是刚才那个黑山老妖啊，他喜欢吃人肉，太重口味了，比我还重口味啊！人野怎么可能会做成果汁来着？猎奇。接着这边通路打通了，我们继续往前走，左边拐，看一张纸条，上面写着：“我在拥挤的街头大喊孤独，却无人听见。”流浪汉写的啊，这些话太触目惊心了。人最怕就是孤独呢。接着我们往这里走，准备上去，从右边这个门进来，按下开关。他把所有系统都搞乱了，是那个食人魔给干的，过分至极。我们现在去找他算账去，放心有我在，没意外。然后厕所的话，我们现在要把这个水龙头给它关一下啊，太浪费水了。节能环保，从我做起。现在我们去对面的女厕，不是男厕所，这里面藏了一个路易16，有高能画面，大家做好心理准备。哎呀，这里有张纸条，上面写着顶上公寓的转让跟食人魔有关系，可能没拿上公审就把他给干掉了。然后我们回去的话，他说凶手会多半回到现场，我们得躲在这里。那好吧，只能猥琐偷生，狗血偷生一会儿了。看这个马桶旁边，虽然很臭，正等他悄咪咪的跟过来。长得好高啊，这得有2.8米吧，比麦还高。虽然我都没有1.8米，嘤。接着他会绕过来啊，大家别害怕，别害怕。看似他低头向我这里面看去了，但其实他没有进来啊。这是作者的一个很恶趣味的一个吓人手段。OK， 出来安全，我们直接往原路线返回。宝贝们跟着我的步伐来，是不是感觉事情突然变得有趣起来了？然后我们左拐，它这里打通了一条通道。接着我们刷卡，往更深层的地下走啊。下面好像是坐地铁的地盘。关门之后一直往前面走，它旁边这个墙壁涂了很多涂鸦，我觉得挺炫酷的，还有一点活人的气息。我这个保安当的也是非常有职业道德，胆子很大，对不对？这里有个密码，我们先不输入，然后就会看到很多这种小黑人儿在附近一动不动，他们是乘坐地铁的乘客，放心，没有高能的。现在我们等那个地铁列车突通过来就行，大家不要着急哦。哇塞，你迅雷不及掩耳之势从我面前晃过去了，天哪！中国速度，牛逼！然后我们看墙壁上有4个数字，就是密码找答案。看白色之体啊，不知道大家发现了没有？好像是7387。Nice。开门之后，我们要往更深层的下面走了啊，越下面就越危险，高能就越多。不过我保好你们，放心的。这边我们下楼梯，一直直走。哎，这个海报好可爱呀！这是卖酒瓶的吧？卖药的。然后把这个门给推开，这里有个小高能哟。一看就有流浪汉这里住过，把这个灯推一下。你是谁？在这里干什么呢？我不招惹任何人，求你了，别烦我，我没地方去，求你了。好可怜呀！别担心，朋友，我不会伤害你的。我只想知道你有没有在这附近见到过一个叫秃鹫的高个子流浪汉。我一直都在这里，也不认识其他流浪汉，求你别赶走我。他好委屈啊，挺腼腆的。那我就放过他吧，让人家在这里安身休息一晚上。好人做善事，积德。然后这里的话，前面会看到那个秃鹫的黑山老妖啊。我去，他搁那站着一动不动，长得比巴里夫人还要高，瞬间就消失了。然后前方音效高能，这个警报声太刺耳了，列车开始发动了。
说不定是无人驾驶呢。好，我们上来电梯，现在准备返回户外啊，宝贝们别着急。现在还不知道那个黑山老妖食人魔到底是什么身份呢，有什么目的啊？没关系，走一步看一步吧。OK， 还是外面的空气比较新鲜啊。哇塞，你看这月亮又大又圆。然后我们现在得去报警，主角还是感到有点害怕，万一他真的把我给吃掉呢？那我就有点得不偿失。然后前方高能，一扭头会看到一个长得很像外星人的小黑子啊，一动不动的。我还以为我出去他会消失呢，结果他那个人等着我，什么意思？认识一下？好吧，他有点害羞，喜欢跟我玩神秘啊，欲擒故纵是吧 ？OK， 我们继续打电话报警。但是不出意外，他断电了。我们看下摄像头。我的妈耶！这个家伙非要把我的夜晚变成彻头彻尾的噩梦吗？他举了个牌子，上面写着 "I'm hungry, can I eat you？" 我很饿，我能吃你吗？那他可真的是太重口味了，哈哈。又有人敲门了，但是门口啥也没有。好吧，我们不自己吓唬自己啊。咱现在就给他点上门坎儿 look， 找他算账去。我们现在往前面那个街头走，旁边有老鼠在叫，不要管他，猫可以解决得了。我们打开这个卷帘门，再次返回这个地铁下城。然后这一段的话，高能就是追逐比较多啊，大家做好心理准备，不过会提醒的。接着这边要采用一个搭箱子的形式，我们要跳上去。嘿咻，好的，非常完美。往这个方向走。左边这个卷帘门打开的话会有火啊，我们过不去，得给它熄灭一下。进来这一块乌漆麻黑的，会看到食魔在吃黑暗料理啊！我去，好家伙，吃东西不叫我啊，太不够意思了吧！然后这个阀门在这里，我们扭动一下，刚才那个火就可以熄灭了。旁边有一些不知名的动静，不要管它，虚张声势罢了。不过有一说一，我第一次玩的话，还有那么一丢丢小害怕，嘿嘿。然后这里的话会看到一个特别恐怖的秃脸啊，大家做好心理准备。前方高能，大家注意。没事儿，放轻松，一场虚惊。当我们醒过来的时候，他这个场景就在户外啊，挺奇妙的。按理来说应该不会被那个食人魔给吃掉啊，但我现在平安无事。这一段应该算是回忆吧。好，我们继续往前走。大城市就是不一样啊，太繁华了。这个街区看得很眼熟，像是他之前来过的。然后前方音效小高能。哦，看到这好像是被人吃掉了啊，挺痛苦的。这里打开一个电闸，就会通电。有光亮的话我们就走。这里有个电梯，卡住了，我们挤进来。哎，怎么是他呀？好可爱 ！It's my friend， 这是我唯一的好朋友。虽然长得有点像小青蛙，他一直在看我哎。哦，他不看了，哈哈，挺担心我烦。好的，我们继续走，这里好黑。这边好像都是一些居民楼吧，我们直接上楼梯。哦，对了，这边是案发现场，前方小高能。没事儿，他这一段应该讲的是主角以前住的小区里面发生过命案吧？刚才那个人相当于一个小侦探，只不过恐怖化了一点。欠费通知啊，又不交电费。生活比较拮据啊，没办法。社会上没有一个人是容易的。好的，这是他小时候住过那栋房子。直接走这边，进来把灯调一下。对着一个小孩子，他也喜欢一个很可爱的玩具，我们帮他找一下。这个小孩子应该死了很久了啊。
这边有张纸条，你不觉得我们俩长得很像吗？是的，像我一样帅。接着这边找到这个小玩具，我们带回去那个小孩。顺便说一下，那个小孩可能就是黑山老妖的小时候。没想到吧？难不成他跟主角小时候住在一个地方，受到过一定的摧残，所以才恶化出那么一个恐怖的人格出来，反社会人格。另外，前方高能，哇，大逼活人呐！看了我的眼睛说爱我，谢谢。这边有点恐怖啊，大家做好心理准备。我去，这个转场好漂亮啊，太华丽了吧！这是在水平面上吗？前面站了一个人，应该是那个黑山老妖秃鹫。他跟我一样痛恨这座城市，都是社会底层人，特别的厌世，反社会。然后这个场景好像是在还原了主角拿了把刀，把一个无辜的工作人员给杀死了吧？为什么这样子做呢？旁边站着那个黑衣人，他俩狼狈为奸，有点不对劲啊。结果转场又来到一片陌生地盘，上面密麻的文字都写着我不是凶手，我没有杀了他。我明白了，那个黑人在给我洗脑，让我当他替罪羊，让我替他给他背黑锅。好，这里拿把猎枪，游戏就差不多可以落下帷幕了。那个混蛋想让我替他背谋杀的黑锅，我得干掉他。果然如此啊，意料之中。那我们有枪的话，怕个毛啊！我觉得来一火力不足。前方拐角他会出没，做好心理准备。Go man！ 让你见识一下我子弹的厉害。这个枪好像是无限子弹啊，那太爽了。我们总共要打他4个回合就可以过关了，大家别着急。但是要把握好间距啊，离太近的话直接突脸死掉了。连我怎么知道的？走，我们继续往前面走，拐角他会再次卷土重来。别害怕，我们多打了一下，后面好像要打6下才能过啊。准备收场，最后一战。OK nice， 厉不厉害你白姐？整鬼专家，我是专业的，不是浪得虚名的哟。OK， 死人魔秃鹫被我们打败之后，眼睛就黯然无神了。但是也真的有这么简单吗 ？No No No。哦吼，他居然又诡异的笑了一下，可能给我们留了一点想象空间啊。或许他并没有完全死掉，之后还会祸害人间。好了，游戏差不多到这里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